好，再来看到了常常也是一身黑的英奇哦，他卸下了高铁董事长的职务，今天首度公开露面。他是以大陆工程董事长的身份来召开临时股东会，要将公司改组成为控股公司，名字也改掉，变成新陆控股。但是股东会上面呢，还是很多人一方面也担心高铁亏损会不会带来冲击，甚至呢还有小股东要英奇多做点善事，要他正直诚信，让英奇相当的尴尬。我们的独家，头发剪短了，戴上粉红色细框眼镜。英奇卸下高铁董座职务后，首度现身在大陆工程股东会上，但是小股东一开头还是最关心高铁问题，言辞犀利，差点让英奇无法招架。英董事长，你对员工要好一点，要多做善事，做人做事要正直诚信。我的为人啊，我想不能够只是宣誓了啊，我的为人怎么样，我想大家都看得到。不过这次我们的这个换股的这个整个的规划啊，绝对大陆公司基本上是从有史以来我们很少做所谓的裁员。但是大陆工程召开临时股东会，不是为了高铁亏损或是裁员问题，而是要讨论公司改组。成立60多年这一家老字号公司，未来不但要成为控股公司，连名字也要从大陆改为新陆公司。当我们今天已经在国内的市场、工程市场以及国内的这个我们本身的建筑以及环工市场都已经有一些成绩的时候，我们要到海外去的专业化。这改组案有超过80%的股东支持通过，像这位小股东摆明就是支持英奇的个人特质。他是舍不得是没错，就像自己小孩出生一样，这样照顾。对对对，我觉得从零到有，对，他算是很有毅力的一个董事长。不过英奇也坦承，目前大陆工程投资高铁超过60多亿，未来就算改组，高铁的亏损还是得照单全收。中讯张旭阳、金铭泰报道。